对不起，阿妈，我今年不能陪你吃团圆饭了。<笑>没关系，你已经嫁人了，这是习俗。可是以前都是我陪你的。 跑这么快呀！我考了第一名，真的。这就是团圆饭的主角。哇，好香耶！这个叫什么啊？我们叫它富贵鸡。好，你喜欢的话。 以后的团圆饭我都弄给你吃，谢谢妈。来，谢谢妈。妈，我拿到奖学金了，真的？我看看。 是团圆饭啦！大学给你奖学金，妈妈真的是以你为荣了。你以后一个人在外面读大学，要好好照顾自己，知道吗？妈，我答应你，每年新年我一定会回来陪你吃团圆饭的。吃饭吧，吃饭。 只有你一个孩子，妈妈会心痛的。不用担心，妈妈。喝了它。谢谢妈。阿姨您好，很高兴认识你。你好，终于可以见到你的真人啦。我常常听辛迪提起你的。是吗？希望他说的都是好话。 有好话让我说嘛，辛迪，别这样。你笑什么啊？那个 Gary 真的很不错哦。嗯，他很照顾我。你呢？怎么样？工作顺利吗？我有可能会升职。嗯，那就太好了。我知道你一定可以。希望吧。吃饭，哎，吃饭，吃饭，吃饭。 你去敬茶给岳母富贵又荣华。妈，喝茶。喂，妈，你还好吗？我很好。
有什么事吗？对不起，阿妈，我今年不能陪你吃团圆饭了。没关系，你已经嫁人了，这是习俗。可是以前都是我陪你的。你年初二不就回来了吗？啊，到时我煮你喜欢吃的菜等你们回来。谢谢妈。年初二见啊。嗯，再见。嗯，拜拜。怎么了？今年将会是第一年，我没陪我妈吃团圆饭。